哇，这个雨真的好大，房间里面都打湿掉了，窗户没有关。这阳台上面也是里里外外都已经淋到雨了，阳台也开始变土了。这花架上面的多肉也全部都在淋雨。大家好呀，我是小周。昨天的雨真的好大呀，我就拍了一小段。那一直在打雷，也不敢一直拍，我怕打到我了。现在又是雨过天晴了，太阳已经露出半张脸来。我这个阳台呢，它是北偏东的，所以说一早一起来的话，这个阳台上面就可以晒得到阳光。因为有的朋友也在问嘛，他说为什么他的北阳台晒不到太阳？那因为我家的北阳台呢不是正北的，所以说就可以晒得到。看一下昨天的雨多大呀，盆土啊都淋得湿湿的，多肉上面呢也全部挂满了水珠。这些多肉等一下又要给它们吹水。其实楼下的还好，楼下的就直接用鼓风机吹一下很快，这楼上的我还必须用那个小气吹，在这里捏半天才能够捏得完。这一颗吉娃娃，这个叶心里面呀，全是水，像抱了一颗大钻石在里面。这种的话就是，一定要吹掉，不然等一下太阳晒的太热了，中间就特别容易化水的。这段时间好像雷雨天气变多了，前2、3天吧，我们这里也是刚下了一场大雨的。哎呀，下雨怎么说呢？有好的也有不好的。好处嘛，就是我不用给这些多肉浇水了，这些都淋透了，那至少1个星期不用浇水吧。不好的呢，就是需要给它们吹水，吹水呢也是个体力活，浇水呢也是一个体力活，好像都差不多啊。哇，这一排莲花座真好看，我想把多肉全部换成莲花座。放在一起整整齐齐的，又好养又好看，而且不像那种有杆子的多肉，动不动就杆子干枯了。哇哦，这一盆荷花淋完雨之后，这个叶边好红，特别是这边线这里啊，这棵荷花我一直说给它换盆，一直没换，它这个盆都已经在开始长青苔了。不是买了很多拇指盆嘛，准备说给它换的啊，一直就懒着没给它换。这一棵是暗冰啊，暗冰也是每次淋完雨之后，这个颜色啊都特别的红。我似乎又好几天没有更新视频了，拍个视频我都3天打鱼2天晒网了。今天就拍一个长一点的视频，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阳台上面多肉的现状。这一棵是奥普林娜，这种在拇指盆里面的叶片就比较短肥。我觉得奥普林娜呀，真的适合在这种阳台上面养。夏天的时候适合这种半天光照的，全日照的就感觉偏白，还是这种半日照的要粉一点。我家里面奥普林娜还挺多的，改天也出一期奥普林娜的专辑吧。这一盆呢是胭脂贝瑞啊，虽然说是绿色的，但是我很喜欢它这个小朵朵。这一盆呢我也是准备要给它换盆的。哎呀，其实这样一扫过去好像都蛮好看的。这个是鸡丘丽景啊，这棵鸡丘丽景不知道为什么，其实现实生活中我感觉它挺好看的，但是每次被我一拍就感觉乱糟糟的。其实我还蛮喜欢这一盆的。哇，这个燕姬好多水呀！等一下的重点吹水对象，旁边的佛兰克我真的是越看越喜欢，经常也在拍它，主要是它表现的比较优秀啊。这2天就是感觉越来越红了。优秀的多肉必须让它经常上镜的，这就比较绿了，这些就比较绿，很少给大家拍这棵，今天让它露个脸。这棵呢，它是墨西哥雪球，这夏天它这太阳晒，这个粉好厚啊。这2天这个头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叶片上面有一横一横的呢？其他头好像没有这样子啊，就那个头上面有痕迹。这一棵是赫拉，赫拉好像也很少拍，主要是我家的赫拉
真的跟其他肉有点没办法比。其实呢，它也算是有状态的多肉啊，但是我家的赫拉拉它就是养来偏白的，而且还有一点外翻，就是有一点塌。别人的是包裹的很紧的，颜色呢也是很好的。这些骡字辈的目前也活得好好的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颗皮蛋，目前呢还健在啊。这边这个头始终没有另外一个头精神，但是呢它也没有出问题，反正就先这么着吧，先不管它了。这一颗菇精貌似要开始关药了，距离上次关药多久了我都忘记掉了，反正这个小点还在的。这一颗是侧影，侧影是真的好漂亮。这两天啊，还有这个小红边，但是呢，它就是有一点歪脖子。叶心里面也是好多水，等一下用小气吹，我估计没有1分钟，这个水都吹不干啊。它这个头啊，就一直都蛮歪的，我已经给它吊过了，吊过之后呢，哎，又歪了，我现在又要给它转过。但是不管你怎么歪，在我心目中你也是颜值担当，好喜欢这一颗大单头，叶层非常的多啊。旁边这颗是柴鹿，柴鹿这两天我发现它居然在开始上色了，也是奇了怪了，怎么会开始叶间泛红呢？它呢是属于月影系列的多肉，应该是天冷的时候才上色的，这大夏天的上色就让我有点慌，但是看到它叶片啊，都是很健康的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这一颗单头也是很周正的咯，这颗叫什么名字啊？一下子脑子瓦特了。哦，篝火，它名字叫篝火。旁边这颗不知道真的假的蓝龙，哎，颜色也蛮好看，粉粉的这两天。看来看去嘛，都是看这些多肉啊，反正就是看它们每天不同的状态吧。这颗是冬云杂，现在叶片也硬起来了。上次给大家拍的时候它还很软的，是我进了盆，但是颜色退了好多。这一颗小粉梅，我当时也是一起进盆的，之前都感觉有一点就是休眠了，全部包起来了。这进盆之后呢，全部就打开了。我这边嘛，我上次也是强调过的，是因为早晚温度比较低，所以说太缺水的多肉我就选择的进盆。像这种，这颗是汉堡，像这种多肉呢，我都是浇点水就好了，没有说每一盆都去浸的。这一盆也是暗冰啊，但是这一盆暗冰呢，就没有刚刚那一颗单头的暗冰颜色那么好看。我的吉娃娃，吉娃娃，我感觉这个叶心好像有一点暗纹一样的。因为这放大来看好像也没有，这个叶层变得好少了。前段时间我给它掰点叶片来叶插，好像也没成功，没有出芽。这个饺子皮，这个饺子皮就是感觉一点褶皱都没有，还是基因问题，饺子皮还是有基因的。这个是燕鸡，这个燕鸡啊，之前说这边这一盆也是燕鸡嘛，当时它们的状态差很多的。现在这个大的绿呢，它们两个的状态就一样了，看起来就是一个品种了。这一盆也就叶子边边有一点点红晕了，其他都绿完了。旁边呢是一颗水莲，水莲在春天的时候是非常漂亮的，但是有好多肉有被种草了，现在夏天就没有什么颜色了。这一颗呢也是侧影，侧影呢没有刚刚那一个颜色那么漂亮。这个是露大莲，经常给大家看的就跳过。吉娃娃，真的蛮喜欢吉娃娃的。这颗剑莲我感觉怎么没有之前叶层那么多了一样。旁边这颗是朱砂痣啊，朱砂痣这个品种低温上色品种啊，冬天的时候超级漂亮的，但是夏天特别难看，全部是炸开的。旁边这颗慈禧还是一如既往的漂亮，这颗昂瑟诺也是恢复生机了，叶片又变硬了。前两天给大家拍的时候也是超级软的。最后再来看一下这个晨露啊，晨露一直都是一生推的品种，真的好看好养的品种。这会儿太阳越来越高了，已经整个都露出来了，但是我拍不出来它，太刺眼了。看一下我们这雨过天晴后，就是有这个水雾缭绕的。
我等一下把这些多肉的水吹了之后，我要去一个据说是整村都是多肉的一个小村子里面，那边呢也有大棚，到时候我再拍点视频一起给大家分享一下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咱们明天晚上7点再会喽，拜拜。